上一周的问题是，就是约翰福音第14章哈，这个第2节和第3节，我不再重述了。这个说到父的家，为什么？怎么证明它不是指天堂？好，请回答的人就开始。有没有麦克风？感谢主，刚刚弟兄叫我们背的三神的分赐，是为着产生住处。耶稣经死而去，基督在复活里来，不要将人带进神的里面。14章第2节，在我父的家里有许多住处，许多住处不是指天堂，乃是指基督身体的许多肢体。父的家也不是在天上。父的家乃是指基督的身体，做神在地上居所的召会。借着他的死与复活，就产生了召会。那召会里面有许多的肢体，就是我们基督身体上的许多的肢体，所以许多的肢体就是许多的住处。那在约翰一书那边也讲到说，我们重生得救以后，我们就住在神的里面，神也住在我们的里面，所以我们与神是互为居所。然后这个我去是为你们预备地方，主也不是去天上为我们预备华夏，他乃是渴望在地上有一个他能够安息并满足的居所。所以主说，天是我的座位，地是我的脚凳，哪里是我安息的所在呢？以弗所2章22节，我们也在它里面同被建造，成为神在灵里的居所。神的居所是属灵的，更是属天的。圣城是天上的耶路撒冷，他要从天而降。所以很摸着李弟兄的诗歌，最终圣城耶路撒冷，异象启示极其大成。神性人性互为居所，神的荣耀在人显赫。城荣美神，荣美城，神和人的住处。耶路撒冷就是神永远的住处。神在全宇宙中只有一个建造，就是用他的属名建造他活的居所。好，感谢主，非常好。好在哪里呢？他今天完全不需要看懂，但是又不是瞎掰，又有经文又有诗歌。当然，这个经文的使用根据个人的老练有没有更精粹、更精准但是这个是很值得鼓励。所以今天应该要给他一个大奖。他有那么薄的一本书，颁奖人跑掉了，实在是非常好。你看又有灵，对不对？然后这个最重要就是他不让你觉得好像在读一个死的稿，对，非常好那我稍微在这里根据这个李弟兄在《生命读经》里面他的解法来提一下。当然，第一个其实你要知道，解释圣经有一个基本原则，就是以经解经。而且呢，以经解经最基本的一个方法就是上下文，清楚吗？好，约翰福音第14章2节3节，你若是光是读这一段，你会太容易领会成天堂，因为这个解法是很容易，这个经文光是这一段，你非常容易被误导。好，但是呢，你要知道，约翰福音14章他说到父的家有许多的住处，对不对呢？他不是只在这个第2节这里说到，他到了23节。这个经节是很好记，一个就是14章2节3节，说到父的家，对不对呢？在父的家有许多住处，不是我上次讲吗？这个人就很领会了既然父的家是天堂，因为都是物质的观念嘛，就是将来是一个地方，那许多住处，那一定当然就是有各种不同的房型嘛。就像明年我们要去垦丁福华，对不对？现在不就是开放吗？对不对？你抢得快的2人房，现在已经没了对，慢的人有钱都住不到，只好4人房，对不对？那我上次不是举例吗？感谢主，那我们可以想见，陈弟兄郭弟兄都是在主里的先进，对不对？这个那他们大概不是2人房，他们是单人房，高级的5星级单人房对不对？那我们呢？我们就能够挤一个小角落就好。真有人这么做见证，说将来我到永世没有大的期望，我能在天堂挤一个小小的角落，我就满足了。挤到永远看这个挤看。好，
那第一处就是2节3节，第二处就是23节，很好记。23节啊，就把你天堂的梦幻全部破灭了。23节他怎么说呢？他说啊，耶稣回答说：“人若爱我，就必遵守我的话，我父也必爱他，并且我们就是主与父啊，要到他那里。他是谁？就是你啊，清不清楚？我们要到他那里，同他安排住处。你看这个话不是一棒子敲下，把你对天堂的梦幻全部都打碎了，对不对？我们对天堂的想法，将来天上，对不对？还没有来，是一个客观地方。主说啊，如果真有天堂，就是今天，就是现在，在哪里？就是你，对不对呢？这个就是你，因为主在那里说，我与父我要与父一同到他那里，就是你呀，到你这里来安排住处。原来父的家那个许多的住处是什么呢？我们今天啊，这个是有点不容易啊。这个庄敬德刚刚前面已经讲了，哇，让我们这个真不简单。一下你们，一下我们。人家讲说约翰福音还不好读，就是你们、我们、他们、阿们。不是真是叫你头昏吗？现在你搞清楚没有？什么是这个父的家？父的家就是由那许多的住处所构成的一个团体居所。谁要住？父要住。当然我们也在其中，所以神与我们彼此同住。那在哪里？是什么呢？不是天堂，不是将来，不是在天上，是什么？就是你吧。因为这个主说，我与父要一同到你这里来，到他那里，他就是我们一同安排住处。换句话说，就是我们这些人。显然是非常失望，回答的有气无力。好，那在这边你要看见这个整个这个约翰福音，他就给你看见这个父的家从这个约翰第1章那里就给你看见什么是父的家，就是圣殿，就是圣殿，就是神的居所，对不对？这个，然后呢，在约翰福音1章2章那边给你看见，就是那边说到父的家，是指着主耶稣这个的身体，但是是指着他物质的身体，清不清楚啊？好，所以在那个主说，你们拆毁这殿，我3日之内要再建造起来。那是什么意思？就是指着有一天主要被钉死十字架，对不对？就是拆毁了这个殿，主的身体就是神的殿，神居住在其中这个在约翰福音1章2章那里是指着主物质的身体，所以他说你们拆毁这殿，我3日之内要在这个建造起来，清不清楚？在约翰福音开头是指着主的身体，但是指着主物质的身体，到了这边还是指着主的身体。但是指的主奥秘的身体，就是基督的身体。我们今天说基督的身体是奥秘的身体，那是谁？就是我们，就是我们这些众肢体所构成的基督的身体。好，比较清楚哈。好，那这边你要看见这个住处就是整个约翰14章就是讲到神人互为居所的一个过程。这个神人互为居所，不是这个你情我愿，我们就能够住在一起。我想我们2夫妻住在一起都不容易，对不对呢？这个神与要人和人来住，那是很不容易的，对不对呢？我们这些人怎么与神相配呢？我们要与神住也是不简单的，对不对？我们与神那个口味、那个兴趣、那个构成都是不一样。所以约翰14章就给你看见，这个神人要互为居所，它是需要经过过程的。这个过程就是主所做的是什么？就是预备，他为我们预备地方。那个地方等一下我再讲那第二就是我们要同神来安排。一个就是主所说的是他要为我们预备，这个预备我们没有份，完全是他做。第二就是三一神要临及我们，同我们安排，这个安排是我们要同意的，我们要与他一起来的。我们若是不愿意同他一起来安排，那这个住处就永远不会成就好，那现在我们就来看第一个这个预备的部分这个第一在预备的部分就是14章2到14节这边主要你看这个2节3节有没有？就说到这个我去是为你们预备地方，我若去为你们预备的地方，就再来接你们到我这里，对不对？就给你看见主要做一件事要预备，而且这件事只有主有份。我们不能预备什么，
只有主来为我们预备，对不对？那这里我们就要看，那主怎么预备呢？他说我去，那我们就要领会这里的去到底是指的什么呢？还有他说我来，我预备好了，我就要来接你们到我那里。那这里的来又是指的什么呢？对不对？好，那这边你要看见，当主整个14章这段话是为什么会有这段话呢？因为在13章那边啊，这个主一再启示他要去了，他要去了，去什么？去钉十字架，他要去受死，对不对？所以门徒就忧愁嘛，清不清楚？因为主要离开他们，门徒就忧愁。所以14章一开头说：“你们心里不要受搅扰。”然后主就说：“我去，是我要去的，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我跟你们在一起3年半之久，我要去的。”我要去，所以这里的去是指的主钉十字架，主整个那个去，也就是他的钉十字架。为什么呢？为什么？就是为着为我们来预备地方。好，那这个地方是什么？这个地方你还不能说就是父的家，或者说就是这个神人的居所。这里这个地方是指着我们在神面前的立场，清不清楚？这个我们要到神的面前。我们需要一个合适的立场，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人又犯罪，对不对呢？又堕落，又爱世界，又活在自我里面。我们这样一般人，完全没有立场可以活在神的面前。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主说我要去，对不对？我去什么？借着钉死十字架，完成救赎，就让我们这班人能够得着活在神面前的立场。这是你要读这个注解这个在注解第3节第二个注解里面已经讲得很清楚好，所以这里说主的去就是指主借着钉死完成救赎为我们预备了这个地方。然后呢，他就再来。他再来这个第3节，我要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对不对呢？这里这个来是指的什么呢？他去是指的他钉十字架完成救赎，他来就是指的他复活成了那灵，清不清楚？他来怎么接我们去呢？就是借着他成了那灵，就是另一位保惠师，清不清楚？他成了那灵，住在我们的里面，我们就得着他的生命了。阿们不阿们对不对？我们借着与他连结，就能够一同的来到父那里，清不清楚？所以这个以弗所那里也讲说，我们两借着在他里面一同的进到父面前，清不清楚？好，所以这个去是指的他完成救赎，这个来是指的他成了那灵。借着这一去一来，主就把我们接到他所在的地方，就是刚庄进来讲的那个，他在哪里？主就在父里面，对不对？但是主在父里面，我们进不去。但是主借着一去一来，就把我们也一同接到父里面了。弟兄姊妹，你看好不好光是这一段宝贝不宝贝？主一去一来，今天这一去一来完成没有？剩下的就是我们，对不对？我们要在他这一去一来之后，我们要与他一同也去，去到父的里面。弟兄们，今天这一部分完全都做成了，剩下就是第二部分，就是现在三一神要一同到我们这里来安排，同我们安排住处，清不清楚？弟兄们，这是大部分神的儿女，几乎所有神的儿女，都到了这里就卡在这边。对，第一个。主去完成救赎，第二主来成了那灵，对不对呢？然后主来成了那灵，就把那灵分赐给我们，把我们一同接到父里去。弟兄姊妹，这些我们都很喜欢，因为进到父里面，我们就享受平安、喜乐、光明、希望，点点，对不对呢？这一切都是好的。但是弟兄姊妹，这一切的享受是为着能够进一步让三一神来到我们这里来安排住处，这我们就不简单了，对不对呢？这个安排住处就在我们身上要有许多的要求所以这个第14章23节他就说，这个耶稣回答说：“人若爱我，就必遵守我的话。”弟兄姊妹，阿门不阿门？这个就不简单了，遵守主的话，遵守。你看，忽然醒过来就不敢阿门，对不对？这可不简单了我们要遵守主的话，对不对？弟兄姊妹，我们的里面有许多与神不相合的地方。你爱主吗？你爱主，遵守主的话。主说这个清理掉。忽然变成连阿门都没有。
子孙那个调整。有一个这个孩子啊，又留长头发，又穿了喇叭裤，然后又反正一塌糊涂，又抽烟又喝酒。他妈妈怎么讲都不听。你这个嬉皮的什么的，你越讲他越不听。我跟你讲，最有效的就是有一天啊，他认识一个女朋友，当然他爱这个女朋友。那女朋友第一天见他说头发都不要多讲，第二天啊马上剪干净，不用说剪，你的头发第二天剪，第二天你的裤子哇，第二天第三天哇穿得规规矩矩，再不天抽烟好抽不抽了，马上戒烟，哇这叫爱他，遵守他的话，因为你爱他，你是希望永远与他同住嘛，遵守他的话，人若爱我，就必遵守我的话，然后呢，你看我的精神跑掉了。我父也必爱他，对不对呢？弟兄姊妹，你希不希望父爱你呢？对不对？你要有让父爱的条件嘛，对不对？所以我们需要借着遵守主的话，经历许多神圣的调整，使我们能够适合与父一同居住。清不清楚？所以最后才说，我与他要一同到你这里来安排住处。好，下一周我们的题目就是第17章。17章，请你回答啊。第17章这边就是17章中这里说，信徒要被建造成为一，有3面的要素。这要素是什么？请你们回答。我们黑板上，在这个屏幕上，我要打出来。